好，我们现在呢想要做的是把这个程式改成那个运算式的 A 等 AB 加 C 减 D 哈，所以呢我就先到看一下我们的路径，现在在 code CH12， 所以我现在要去 code 这个地方啊，去 code 这个地方到 CH12 哈，这里呢你可以看到一些程式档案，对不对？像我刚刚所用的是这个 CH4.ES4.1.ASM0， 我把这个稍微复制一份哈，复制一份，然后我重新命名一下，因为我们现在是要做运算式嘛哈，所以就叫 ESP1 好了哈，我 ESP test 好了哈 ，ESP test 就运算式测试哈，那我把它重新命名之后，这个档案呢我要修改一下，因为它现在的内容是刚刚的那一个。那我用什么东西可以开启这种点 SM0 档？其实随便啦，只要是编辑器就可以了齁，随便啦、或 DevC++ 或者是记事本啦、其实记事本就够了齁。记事本拿过来，然后你就把那个这边呢稍微改掉。我现在想要测试的内容不再是这个了哈，所以我们用课本的三支事业啊，那稍等，好，三支事业呢，我直接把课本摊在这里啊，那。好，那我把它改掉齁，改成三至四页的那些程式码。但是请注意这后面的资料要加齁，我们先改掉再说。LDR2B, 对不对？三至四页的程式码。LD, 然后呢 ,R3C, OK, 再来 ,LD,R4D, 好，接下来 ADD,R1,R2,R3,SUB R1 R1 R4 OK, 然后呢 ST R1 A, 好，那这样还是不够的齁，这个 RET 请保留齁，因为这样程式才会停齁，他看到当他执行到 RET 的时候，没有上一层可以返回的情况之下，这个程式就会停齁，这是我的设计的一个技巧齁。好，那我把 BCD 呢的资料通通都放好。BCD, 齁。那请注意齁，我的程式没有写得很好。所以你这个两点后面一定要有空格。没有空格的话呢，那个编主意就会错误齁。因为我程式的语法就是规定这样，然后也规定的蛮严格的，没有写得很宽松齁。那这边呢 ,B 和 C 和 D 我就随便设齁，因为我现在是这个整个程式是 A 等于 B 加 C 减 D 嘛齁，所以是 B 加 C 减 D, 那 B5 如果我设成 5, 齁，那 C 呢设成 8, 那 D 呢设成6好了。那这样应该执行完会是多少？执行完之后 A 应该会是多少？齁 ,5 加8减6嘛 ,5 加8 13, 13减6应该是7啊。OK, 所以我们这一个程式照理讲执行完之后 R1 应该会是 7, 对不对、而且这个 R1 会被存到 A 里面、只是我们不会去列印记忆体的内容，所以看不到 A 到底多少、好，所以我就这样子把它存起来、这样子、都好了、都好了。那好了之后呢 ,OK, 这样程式码的部分 ,OK, 我们就可以来编译了哈，那编译的动作就跟刚刚差不多哈。我们先看一下有吗哈，这个档案存在对不对哈，好，所以我现在用 S0 好，那这个所谓的 OBJ0 其实是我们这一个主义器的
的副党名了哈。那其实你命成别的也 OK， 但是最好是照这样命比较好，你才知道说哦，它是一个目的党。好，那我把它按下主意的动作之后，哦，你会看到它把整个城市码都列出来，然后开始做第一阶段的主意，接下来呢把符号表列出来啊，再做第二阶段的主意啊。做完主意之后，你就可以看到它所编的码哦，那整个都印到那个一个档案里面去哦，统统都输出到一个档案里面去。好，那输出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执行了哈。VM 零，好，刚刚是 ESP.TEST.OBJ 零 ，OK。好，那你就看到它的执行结果，总共执行几行呢？一二三四五六七，总共七行。你的程式码是不是七行？一二三四五六七，没错啊，是七行啊。好，所以执行了七行 ，OK， 执行了七行。那每一行的最后的暂存器会放在这里印出来。那第一行呢，像这个程式，我们稍微对照一下，你就会看得比较清楚啊。好，这里啊，放到这里啊，对对对对对。好，这样差不多就对齐了。好，你可以看到第一行是 LDR2B， 所以最后 R2 会变成5。对啊，因为 B 是5嘛，所以 R2 会变成5。啊， LDR3C， 啊，那所以 R3 会变成8，没错啊，因为 C 是8。啊， LDR4D， 啊，那因为 D 是6，所以 R4 会变成6。OK。那接下来 ADD R1 R2 R3， 啊，这个执行完之后 ，R1 呢？他说是13，有没有？是不是等于5加8就是 3？ OK， 所以没错。那 SUB R1 R1 R2 啊，那这个执行完之后呢 ，R1 会变成7啊， 7。好，最后呢把这个 R1 呢存回 A， 所以 R1 还是7啊。那最后呢执行 RET 之后就停止啊，停止就请验所有的暂存器。好，那你就看到 R1 呢是7。R2 是5、R3 是8、R4 是6、这看起来是对的、所以你可以检查一下、那你的程式码这样写，然后去用 AS0 去主意、然后再用 VM0 去执行、大致上你要能够看懂现在执行的结果、你能够看懂这个东西之后，我们下一章就要告诉各位怎么写这个主意器、那在我记得我之前在交大念书的时候，老师都是要求我们要自己写一个主意器、不过在这里我还没有这样试过，因为要写一个主意器要写很久，有一点久、那以各位如果程式没有很熟的情况之下，真的要写很久。那到最后其实那时候我们在交大的时候，很多同学都是最后都是抄出来的、那但是呢那些其实那时候我是都有自己写了、那光是写那个主意器就耗掉我好多天的时间、所以我就没有要求强制各位一定要写。如果可以写一个的话，其实对你整个一到六章你就会非常清楚了、这个是一个如果你程式不错的话，建议你可以自己写一次。那如果不行的话呢，你可以看看我的程式我怎么写的、这也是一个办法、好 OK。 那考试的时候不会当场要你写一个、这个当然是不可能的、那所以、考试的时候我们还是会以笔试为主。那所以请各位你这次的期中考要看到第六章，我们会考到第六章、那期末考呢就是整本考完、好，大概是这样。好，那还有一个新的规定，就是去年跟去年不一样啊，就是什么新规定呢？我接下来的考试呢，我都会出比较多题，但是不代表你每题都要做。我会有一个公式，让你算出自己要做哪几题，了解吧？那让你自己算出自己要做哪几题，那大。我譬如说举个例子，如果我出个23题的
譬如说简答题，那我出这个23题的简答题的，你根据公式你会算出说 OK， 那总共累积根据那个公式累积算出10题你要做的。好，那也就是说13分之10、就是 总共23题嘛，只有10题是你要做的。好，那你就做那10题。好吧，那这样子算完之后，你一定要题号一定要算对，如果你算错的话，你就那个答错的分数就没了啊。好，所以你题号一定要算对啊。那算完之后，你就做那几题就可以了啊。那这样子呢，我们会有一个公式，让各位几乎是随机的，也就是说，你从23题里面你随机拿到10题，你就做那10题。了解吧 ？OK， 那有时候，譬如说我们是19题要你做5题，那你就算出你的5题，你就做那5题就好。OK， 好。那最后呢，我们在考试的时候，我期中考和期末考都会这样。那而且呢，我在期中考考完的一周，请你一定要来，因为我会把考卷发回去给同学改。 OK， 那我怎么改呢？我会公布所有题目的答案，然后你就看着我的答案，你觉得诶它到底有百分之几对，你就给它几分。好，那这样子所以我们考试基本上会花两周的时间，一周考一周改。那所以期末考的时候呢，我们会提早一周考，这样子下一周才可以改，这样清楚吗？还有一个就是你不用担心你的分数被打得太低，比如说有些同学很抠，有些同学很宽啊。那你觉得你的分数有被打对的被打错的部分，你拿来给我，我帮你加回去。OK， 所以我们的期中期末考会是以这种形式在考的啊。那之后你们就会知道了啊。好，所以现在先提醒大家。好，那请你去试试看这个程式啊，自己改好，然后自己去执行看看啊。好，先试试看。